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科技微报，我是风云。今天有媒体放出消息称，小米在本月下旬17到26号之间还会有一场新品发布会，很有可能的日子是定在12月24日的圣诞夜。而这一次的发布会上，小米将会发布一款全新机型小米 Play， 与之前发布的荣耀 Play 有点撞车的感觉。那从命名方式来看，小米 Play 应该也是主打影音游戏的产品，归属小米数字系列，而不是红米，所以在处理器方面应该不会低于骁龙660。至于外观，目前三星已经首发推出了打孔屏的新机，华为、联想、荣耀等品牌也计划在本月推出采用屏幕打孔技术的新机，所以小米跟进的可能性也是非常大的。先不说好不好看，在屏下隐藏摄像头技术成熟之前，打孔屏应该会成为一个趋势，所以很快我们就能看到各种真香的现场了。按照此前公布的消息，华为 Nova 4将会在12月17日在湖南长沙正式发布。现在一款型号为 VCETL00 的华为新机已经正式现身工信部了。如果不出意外的话，这应该就是刚刚提到的华为 Nova 4了。从工信部给出的消息来看，新机正面配备了一块 6.41 英寸的打孔屏，官方称呼叫极点全面屏。可在正面照中，我们发现屏幕的边框居然采用了白色的设计，有点熊猫机的意思。而在背部的造型上， Nova 4整体则是延续了华为 P20 Pro 的设计风格，纵向排列的三摄像头如出一辙。不同的是， Nova 4背部多出了一个指纹识别模组，而且这个指纹还是白色的，看起来多少有些诡异。不过证件照丑大家都已经习惯了，证件到底如何，咱们拭目以待吧。此前，美国高通公司认为苹果侵犯了其在关于触摸屏上调节照片大小和管理应用程序的专利，对苹果提起了诉讼。现在高通方面正式宣布，其在中国经售部分 iPhone 手机的请求已经获得福州市中级人民法院的支持。福州中院认为苹果侵犯了高通的两项专利，要求苹果立即停止针对高通两项专利的侵权行为，包括停止在中国进口、销售和许诺销售未经授权的产品。据了解，此次受影响的产品主要包括 iPhone 6s、 iPhone 6s Plus、 iPhone 7、 iPhone 7 Plus、 iPhone 8、 iPhone 8 Plus 和 iPhone X。 今年的三款新 iPhone 并未涉及。针对此事，苹果方面很快做出了回应。苹果称，中国消费者仍可以购买所有型号的 iPhone 手机，苹果将通过法院寻求所有法律选项。此外，苹果还回怼了一波高通，称高通试图禁止我们的产品，这是这家公司的另一个绝望之举。该公司的非法行为正受到世界各地的监管机构的调查。比较尴尬的是，在禁令发布之后，苹果打算提起上诉，可是被福州法院以只有一审不可上诉为由驳回。截止到目前为止，苹果自营的各大渠道依旧能够选购包括 iPhone X 在内的多款禁售机型。听说主要原因是此次禁令只针对安装了 iOS 11的部分 iPhone， 所以苹果应该还是有办法解决的。那么你认为这一次 PK 谁会成为最终的胜利者呢？最近华为可以说是科技圈的一个热门词汇了，包括 5G 和孟晚舟等一系列事件发生后，国内出现了一些所谓声援华为的企业通知，比如 LCD 供应商孟派签发的购买华为和中兴手机，公司将给予市场价格 15% 的补贴，反之购买苹果手机，公司将按照市价给予 100% 的处罚的。这一公告一出，瞬间引起了国外网友的热议，有说公司小气的，有说公司愚蠢的，还有人调侃决心这么大，何不向员工免费发放对应的品牌的手机呢？而在国内，一大部分人则认为这群公司蹭热度而已，鉴定完毕。以小编个人来看，购买手机本身属于个人的选择，公司无权干涉。如果公司鼓励购买某些品牌，给予补贴是可以理解的，但不购买对应的品牌还要给予惩罚，就真的是没有必要了。你们觉得呢？今天有网友放出了一张疑似三星即将发布的 S10 工程机谍照，从照片来看，新机的屏占比很高，额头和下巴处理得非常的窄，而且在屏幕的左上角还能看到一组双摄像头的开孔，整体来说颜值很高。不过网上同时也出现了一些质疑的声音，表示以目前的技术来看，这样的造型似乎不太可能，至少在挖孔屏下的双摄像头做到这么小的可能性非常小。那关于 S10， 综合此前的消息来看，新机将包含有 6.1 英寸和 6.4英寸两种屏幕尺寸，搭载骁龙855和 Exynos 9820处理器，同时会支持超声波屏幕指纹识别技术。发布时间预计会在2019年2月底，随后在3月正式开卖。现在距离该机的发布还有不到3个月的时间，感兴趣的小伙伴不妨关注一下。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淘宝搜索关键词微件，新品好配件等你来撩。当然了，也别忘了扫码关注微件的微信公众号，获取更多有趣的内容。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哦。